大家好，欢迎来到富人思维。想象一下，跟你同年纪的大学同学，有一天告诉你，他终于拿到美国大企业的录取通知，公司还愿意帮他办签证，终于实现在美国生根的梦想。这时候，你心里有什么感受？如果你回应出不太真心的恭喜，心中出现一丝不甘心和嫉妒，小心，你陷入有限赛局思维了。今天要介绍的《无限赛局》这本书，作者是塞门·西奈克，他曾提出先问为什么的黄金圈理论，受到很多正面回响。这次他再提出更为升华的无限思维，着重于对世界发挥影响力，鼓励企业把崇高的愿景放在财报之前，而这也适用于人生的态度。作者在开头就提到，无限赛局的概念来自于美国哲学家詹姆斯·卡斯的书有限与无限游戏。根据卡斯的想法，有限游戏有明确规则，每个玩家都在这个规则里追求成为赢家，当赢家出现，游戏就结束了。运动比赛、电竞游戏、学校考试等等就是典型例子。什么是无限游戏？无限游戏没有规则，玩家可以根据自己想做的事自行设定游戏目标，没有规则，就没有输赢，游戏也不会结束，只有玩家自己不想玩，或资源耗尽的时候，才自行退出游戏。在无限赛局，玩家的终极目标只有一个，让游戏继续进行下去。无限赛局不讲输赢，只有领先与落后，存活与淘汰，终极目标不再是打败别人，而是如何不断让自己更好。作者认为，想要以无限思维来领导，要具备五项条件。一、崇高的信念。崇高的信念是对一个尚不存在的未来怀抱具体的愿景。这个未来令人向往到人们愿意牺牲小我，来实现这个愿景。作者认为，崇高的信念让我们的工作和生活有了意义，而人们会被企业的信念吸引，从而决定要加入这个事业。书中举了美国知名企业沃尔玛为例。在创办人沃尔顿刚创立时，他的想法是随时随地以最低的价格服务美国广大的劳工。他的愿景是，如果我们一起努力，我们可以降低大家的生活成本，我们会让世界看见拥有更好的生活是什么样子。而在沃尔顿的领导下，不论是员工或消费者都喜欢沃尔玛。但在后来，由其他人接任执行长，沃尔玛的重心转移到追求利润、成长和市场主导地位。不久之后，信念消失的沃尔玛爆发了剥削劳工和顾客的丑闻，公司的士气一落千丈，沃尔玛也因此失去了民众的支持。二、信任的团队。在信任的团队中，我们可以放心展现脆弱，我们可以举手承认犯错，坦诚自己的不足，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并寻求帮助。作者在这里举了福特企业的例子。穆拉利在2006年接任执行长的职务，在他上任之前，以前的执行长常常会责骂、羞辱甚至开除说出不中听话的主管，因此导致主管们在开会时都不敢提出自己遇到的问题。穆拉利觉得很沮丧，因为公司损失了数十亿美元，但却没有人可以告诉他哪些地方情况不好。在这之后的每场会议，穆拉利都重复着同样的问题，直到一位主管提出问题。主管原以为自己会因为这个举动而丢掉饭碗，结果并没有。相反的，穆拉利马上拍手说，这样看清楚情况真的太棒了，谁可以帮忙解决这个问题？其他主管看到这个情况，在日后的会议中开始提出了问题，这时候，穆拉利知道公司有救了。穆拉利说，你遇到了问题，但你不是问题。三、可敬的对手。你的对手是使你进步的最大推手，不必去喜欢对方，但不要放过向对方学习、升级自己的机会。就像是 IBM 和苹果，在1970年代时 IBM 是大型电脑市场龙头，提供企业运算能力强大，且会占据整个房间的巨型电脑。
当时 IBM 他们认为个人电脑进不了办公室。直到1981年，苹果开始把产品推向企业，而 IBM 开始改变态度，开出了天价薪水，从苹果等其他公司挖走了一群最顶尖的工程师。在 IBM 之前，苹果在个人电脑市场是占最高，代表 IBM 一旦进入市场后，损失最多的会是苹果。有限思维的玩家可能会感到惊慌失措，但像苹果这样的无限思维玩家却刚好相反。苹果在《华尔街日报》上登出全版广告，标题是“欢迎你 ，IBM”。说真的，内容提到，在未来十年，个人电脑的成长将继续以数量级的速度跃进。在把这项美国技术推广到全世界的同时，我们期待负责任的竞争。苹果在给新对手的信上写下，欢迎加入任务。苹果一位早期的员工这样描述 IBM， 他们是海军，很正统，主攻企业。而我们想成为海盗，帮助个人发挥创造力。四、攸关存亡的应变。攸关存亡的应变是为了更有效地推动崇高信念而颠覆现有商业模式或策略路线的能力。书中提到华特迪士尼的例子，迪士尼是一位习惯冒险和尝试新事物的年轻动画师。在1937年，他发行了史上第一部长篇动画电影《白雪公主》。电影的成功与获利让迪士尼建了制片厂，建立让员工形容简直是天堂般的企业文化。但在公司上市之后，公司开始出现阶层文化，官僚体系限制了他的创意，让他感到沮丧与挫折。就在《白雪公主》首映15年后，迪士尼决定赌上一切改变，他离开了公司，出售了房产和他在公司的股份，加上拿自己的保单去贷款，他成立了新公司。他相信新的计划最能推动他的信念，一个人们可以摆脱日常生活的地方。他要建造世界上最快乐的地方，于是迪士尼乐园诞生了。五、领导的勇气。在现实中，即使是专注于无限赛局的企业，也有可能走上有限的道路。当这种情况发生时，就需要领导的勇气，承认组织已经偏离信念，才能重新走上正轨。勇敢的领导者之所以坚强，是因为他们知道自己没有全部的答案，也无法掌控一切，但他们有彼此支持的伙伴和崇高的信念。人生就像无限赛局，重要的是一直跑下去。我们可能远远无法达到想象中的愿景，但我们会一直努力下去。信念为我们的工作赋予了使命和意义，鼓励我们继续为良善的目标奋斗下去。在人生的赛局中，我们无法选择要不要参赛，每个人出生后就自动成为玩家，但我们可以选择要用有限思维还是无限思维来参加这场赛局。我们的目标不是要获胜，而是如何继续玩下去。在人生走到终点时，我们希望自己被人们记得的是我们为了他人做了什么，而不是我们赚了多少钱。最后，大家对今天的内容有什么看法吗？或是聊聊你最近看了什么书，可以推荐给大家，欢迎在底下留言讨论。如果今天的内容有任何一句话对大家有帮助的话，请帮我订阅按赞，并且分享给你的朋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